出差在外两个月，忘记家里还有投诉，回来以后他就成这样了。我现在只想说一句话，兄弟你收了。爸爸，我是不是你亲生的？爸爸忙着呢，自己玩去。你不说我可自己验证了，去你的吧。哎我的天，回家你给我等着，哈老二又他妈来我家找我媳妇儿，说你想怎么死。冷静兄弟，我走错屋了。放屁，一个月来三次了。兄弟冷静冷静，我真的走错屋了，走错屋了，我对天发誓，你媳妇真的好看。来呀，尬一段，来就来，谁怕谁。不是，后面能不能跟紧了，快点，就在晚上炖了你们。去你妹的，刀不锋利狗才瘦，小都没有跟我斗，这也太幸福了吧，羡慕，想拥有得不到就毁掉，给我滚，你愣着干啥，滚。哎呀妈咪，细灵啊。